江南曲李益。嫁得瞿塘古，朝朝误妾妻。早知朝有信，嫁与弄潮儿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我真悔恨嫁作瞿塘商人妇，他天天把相会的佳期耽误，早知潮水的涨落这么守信，还不如嫁一个弄潮的丈夫。再读一遍江南曲。嫁得瞿塘古，朝朝误妾妻。早知潮有信，嫁与弄潮儿。